Hello，大家好。那很久没有以这个棒球殿堂的形式跟大家见面哦。那我们这一次一样就是来拍这个抽卡的卡包，对。那我们直接来开抽吧。先抽这个王牌教练包。OK，再来是这个好了。二选一，74到87的 Top 二选一哦。两张非常平价的卡，那我们选贵的。再来是就是他最近送蛮多的哦，就是这个20 Top 七月的啊，各个球队的哦。那我们等下来开抽，先抽这个明星赛。OK，再来。亚冠，中职先好了，再来亚冠赛，哇，非常的非洲啊，来最佳十人，很久没抽了，结果都抽飞了，有点尴尬。再来红尘十亿哦，他这还没改再来，我其实中的卡都不是到非常的非常好哦。哇，这次久违的拍这个抽卡影片哦。其实这里结果非常飞哦，你看像它那一种看起来贵的卡嘛，那其实市场上一定是爆炸的。像这种的50几张，这基本上它没改过来哦，就再慢慢等吧。这种卡通是卖不出去的。OK 哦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可以按个赞，然后按个订阅，也开个小铃铛。刚才也收到鸡仔拍通知哦。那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